一条视频教会你十种修辞方法。故事背景：新龟兔赛跑，兔子跑了，像一支离弦的箭。比喻：兔子跑了，它边跑边喊：“你以为爷今年还会睡觉吗？”拟人：兔子跑了，它一个箭步跨过了高山。夸张：兔子跑了，这一次它没有轻敌，这一次它没有睡觉，这一次它没有一丝一毫的停留。排比：去年赛跑途中睡觉，大意失荆州，今年角逐全程奋起，小心定中原。对偶：龟兔赛跑，今年就叫你知道只有来处没有归途。双关：兔子跑了，它越跑越快，越跑越快，终点近了，终点近了，它来了，它来了，它带着自信跑来了。反复：兔子跑了，小兔子加油，不要给乌龟机会。呼告：这一次长耳朵赢得了比赛。借贷：难道因为一次错误就认为我永远一无是处吗？反问：学会点个赞吧。